cats catch mice. Cats catch mice. They made me a prisoner. They made me a prisoner. In the east, the sun rises in the east. The sun is shining. The sun is shining. 在1950年代啊，那因为那时候是那个反共，就是反共跟共产世界的一个对抗。那国民政府为了要证明他们在反共世界一个地位吧，所以他们就是有让希望绿岛可以成为他们一种模范监狱这样的概念或形式，然后因此有很多美国人会去那边参观，美国官员，尤其是那时候又是那个美元的时期这样子，所以另外一个发想的概念就是说，美国等于绿岛，绿岛等于美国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这个概念还又回扣到，就是说，柯乔安那时候他被关的时候，他跟他太太就决定说，不要让小孩子就是可能有不快乐的童年，或是知道太多这样的事情，所以他就是跟他们说，爸爸是去美国留学，因为想说身为一个英文教学者，去美国留学好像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这样子。If I were a bird, I could fly.But I know I'm not a bird, so I can't fly. 这本就是好像可以说是学英文的圣经的这本教材，好像变成是他们在白色恐怖期间，在他们父子之间的一个好像心灵交流的一个媒介吧，去填补他们没有一起生活的一段空白时间。这样，那这个东西就好像在那个时候有一点打到我们，但你就是。对，还说不出来是什么啦。然后只是说后来在开始在想这个题目的时候，觉得好像似乎可以从这个方向来去思考创作这样子。If I had the car, I should be very happy. But I have no car. 在他那个第五章动词那边，他其实提了很多假设句，那假设句也是文法里面比较困难的。那其实假设句有一些是与现在事实相反，或是与过去事实相反，或是与未来事实相反。那其实与未来事实相反是一个期待的，他就是在牢房里面，然后写下这个句子，其实是他希望他可以做什么，但他根本没有办法做。对，就算在未来，他都知道他没有办法做。Boy, country, family.People, China, Taiwan. The sun rises in the east. The sun rises in the east.The sun is shining.